快没有了，还要什么要？现在这就是的，人家。穿靴子就行了。大家看一下我这双鞋啊，有毛病吗？是，有些电焊烫的小洞啊，这都不要紧啊，这还能通风散热，这都不是问题啊。毛病在哪呢？看一下鞋底，我勒去，看见鞋垫了，这边也是。现在这些泡沫鞋底直接就是一点都不结实，没法穿了，怎么办呢？扔又不舍得扔，穿又没法穿，咱们就看看能不能自己把它给修复啊。正好我这里就有一块材料，用这个能把我这双鞋修复吗？剪不动啊，换大剪刀。真结实这玩意儿。哎，两只手轻松多了啊！刚才怎么没想到这办法？来，哎，咱们都给它放这晒着。看我怎么修这个鞋啊！啊！看我怎么修这个鞋。哎呀！你会那么点呢？底下都透气了。扣这儿的，有毒啊这是。哎呀，上哪里扣上了？我打开一个。咱们这两只鞋磨好了，下一步就是神胶上场。太深了，哎，这会会更损人的。你会出来弄这个？神胶上场。这是这个，这会儿都得冲突啊。当，修鞋还是，哎呀妈，骑的也孩子你这。快没有了，还要什么要？现在这就是的，人家穿靴子就行了。哇，你看你什么不干？修鞋啊，专业修鞋，下一步就改行。我块有人，我不喝。改行修鞋了啊！还有把味儿，你看。
一个说银子，还有一个说银子好，说鞋都能穿。非洲他们也是装鞋，不是银。非洲他们就把中国鞋乱晒熟了之后，都成拖鞋。他们从那一年一到头就穿拖鞋，一直穿拖鞋。买不起呀！拖鞋，人家拿货呀呢。咱们这个鞋已穿了2天了啊，下了1天雨还。昨天晚上还穿着趟过水，但一点没事儿，没开脚。证明咱们这个鞋修的还是比较成功的啊。那天我还自己底下这个纹儿又给它加密了一下，抓地力也可以，成功。看看这一只，咱们修复这旧东西啊，不是说为了省多少钱啊，只是说穿的时间久了特别舒服。这个鞋买个新鞋穿着还不舒服，